没折就行了。这是我最凶险的一次溪流钓行，一直强调自己专业的我，想不到也有马失前蹄的时候啊！我操！我和无忧还有徐大荣两位飞钓大师一起再进崇山之中。晚上呢，我们就扎在这儿过夜，4个人，帐篷上面2人。哎，这车后面住1个。我去，这帐篷生出来个大胖小子，我操！由于之前在一个成熟的路线钓的比较好嘛，那这次呢，我们也优先的选择了这条路线。注意看我穿的鞋子啊，之前来这里啊，外路的石头都是不滑的，我在这里面穿了一个湿式的袜套来防沙，并没有穿之前的蹬胶鞋。由于那个鞋子它不是专业的涉水防滑鞋，它是不排水的，所以进水之后会非常重，走远路非常不轻松。在这个路况吧，一定要选那种高腰防沙厚底的鞋子，哎，就是我马代穿的这种 Always 的这种。但是吧，这个被我落在长春没带过来啊，我就临时买了这个白色的拖鞋。但这个错误的决定让我在后面付出了很惨痛的代价。我们一路摸索做钓，只不过不知道为什么，在天气和温度都没什么明显变化的情况下，这次的鱼怎么也不给面子，就只能看2位飞钓大师的抛头表演了。只是这一路下来啊，还真是啥也没钓着啊。那没法子，我们只能换一条河流来收水。而徐大龙呢，去了另一个河流的分支去探钓去了。而我的摄像大宝贝儿在这一段溪流5公里的路走完之后，实在是体能不支了啊，留他在车上休息了。于是我就和无忧一路顺流而下，不断的耐心的尝试。落水0分，这一片其实鱼挺多的。完了，给吓跑了，吓跑一条挺大的。走吧，咱俩钓快点吧。我操，你等看下面的点老好了，主要是老漂亮了，贼假。越看就是不咬。那我们也使出了浑身的解数，奈何鱼儿们就是不给面子啊。那这次的做钓任务呢，主要也是为了测试 NS 新3包的7流竿产品。这根杆子是属于实战为王的那种设计理念，相比于别的溪流钓竿会更加的干脆，极少的无效回弹，指向性极佳。上次来到这里是因为时间的关系不得不返程，这次我要加深探索。就是我觉得下面有一段基本上是你能看到的最美溪流之一，但是天公不作美啊，此刻下起了不大不小的雨，我还是太过贪恋美景，也太想探索未知了。今天鱼口有问题，就这个小坑子之前啊，中一条都跟出来一大群。没在这儿了？不能啊，因为这个地方是必存鱼的地儿，它这个落差太大了。它顶上来之后，在这儿休息，这一段地貌贼盖，然后它有那种大圆坑。这是什么神奇的地貌啊！我沿着崖壁继续前进，但是发现脚下的鞋子在接触了有水的崖壁之后，没那么防滑了。我拉紧了我的防水背包，那这个物件在关键的时刻可以给我提供有限的救生功能。雨大了，上面别泄洪，咱俩注意点水位。咋了？腿软了？软了，走那个崖壁，一下雨它滑了，贼陡，水位一变，咱俩就靠边上去。我包都拉紧了，没道理啊，今天没有口啊。走吧。在尝试了这几个标点之后，雨开始变大。我操，那个圆石头不能踩。老滑了，想着这一条河上面是一个漫水坝，而且路过时发现这个水位马上就要漫坝，还是有很多担心的，无奈只能返程。石头有点滑了啊，不知道徐大龙钓没钓着？
只是现在返程就打龟了，打龟真的不是我的性格。在返回之后中鱼的那个坛子时，耐不住寂寞，就抛了一竿。中！打龟是不可能打龟的，这辈子都不可能打龟的。大的，小腿，小腿，我去，回来，这是在这儿钓的最大的了，往小了，呀，我开了吧，牛逼，操，这个，我得让徐大荣看看，我操，这不是挺大啊？哦，挺大，我去，盯着点水位，我操。咱离得远，水不会是一下下来，那就感觉就上来了。走，在这个地方我们返程的压力很大，离我们车的位置太远了，必须马上出发。太滑了！我膝盖。但是这里无论如何也不能久留。来时我还看到了野猪。瘫掉了，太瘫了，没死就行。还好呢，没有骨折，必须在入夜之前返程。当人遇到危险时，身体会急剧分泌肾上腺素，来给你一个 buff， 暂时的度过难关。巨疼，必须回去。我操，太慌了。然后我就不知道怎么着，就越走越感觉不疼了，而且越走越快，就连无忧都有点跟不上我，有点阴森哈。我操，老滑了，太大了，安全了。历经磨难之后，我终于是回到车上，这徐大手显摆。然后呢？焦哥，哎呦我操！大腿，这小胳膊什么大腿？小腿，为了给你拿下来，多肥，靠！拽个大屁股墩儿。今天晚上咱就照他，我操，我他妈得卡的膝盖全血。知道自己安全之后，突然腿又继续疼了起来。溪流还是有风险的，一定要穿戴正确的装备，以及最重要的不要独行。站海南的溪，轻轻的，我来了。卡秃噜皮的我走了。此刻山涧不见华灯初上，我随星辰闪烁驰行。我是祥林，下期再见。